Gaussian Splatting 还原出来的这个景象，我用的是这个那个莫斯科大学的那个图，然后莫斯科大学的那个原图大概它的 RGB 图片有507张，然后它还原出来的效果大概是这个样子，我觉得非常好看，就是非常好。然后到边缘上，它就会有这个 Gaussian blob 出来。我现在还在探索它这个 scale，我可以把它放小一点。你看，我把这个Gaussian 的那个大小慢慢的缩放，它就会变成点。然后我再逐步扩大，它就会变成这样的一个效果。这个 Gaussian，然后看到这个棍子，这个吊车。吊车因为它是在动的，我现在看怎么能不能变近一些。不是这个吗？这个吗？哦，对，这个我可以变近一些。怎么样？先把它调紧。我把它调近一些，可以看到，还是可以看到它是一个个 Gaussian blob，就调的非常非常近，你可以看到它是一个个这个椭球组建出来的这个景象，但是从远处看已经非常非常的好了。